的笑容，我甲你欢喜来留着爱的脚步。自从咱一年前失散了，咱的感情一日一日搁较伤痛。不管歹天黑暗路，不管好天也落雨，相招来散步，谁人惊相偎？我来看你，你看我，情话绵绵讲袂煞，心情轻松。小路，我甲你是上怀念爱的小路。吉他路，萨卡巴托奥里尼瓦。谢谢谢玉玉，有请许常德老师讲评。谢不阿姨，这首歌你不是说前面跟那个歌词，台语歌词跟日文歌词是不一样的心境吗？对，按照唱这两个，你有不一样的心境去唱吗？也有，有啊，差别在哪里？就是前面台语的时候可能会比较亲密一点，就是甜蜜的感觉。那甜蜜没有多久就掉进后面那吗？对不对？比较悲伤一点的，比较凄凉一点的，对不对？前面比较幸福，后面比较落寞。可是你这个，因为你一开始就想说你要这么唱，我就在那边期待，但是没有看到那个界限，那个差别啊。好 ，Sebia， 这个歌唱的真的我很喜欢整个歌的感觉，因为我觉得你的声音除了你的表情在笑之外，你的声音也是在笑的，在前面的部分，但是因为后面的部分可能就是因为情绪没有办法转换那么快，所以后面听起来感觉就是。笑的感觉多了一点，这个比较悲的感觉少了一点，所以整首歌听起来其实必须要把它分清楚了，这个必须要再去揣摩一下，谢谢老师。